大家好，这里是电影他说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傻人有傻福的电影《白狐》。话说王员外家有个傻儿子大傻，这天他们来到狐狸窝，因为老王曾经帮助过狐狸妈咪，妈咪让两个人从自己九个狐狸女儿中选一个挑老婆。这群穿着彩虹色的巴啦啦小魔仙可把大傻看得眼花缭乱，和自己老爹双眼懵逼呀。于是妈咪就拿出个风筝，风筝飘向谁手上就娶了谁，结果风筝落到了翠花手里。这个翠花和别人不一样，直接把风筝撕了个稀巴烂。大傻一看这姑娘这么疯，和自己绝配呀，就要了翠花。翠花是个有个性的妹子，当然不同意嫁给大傻了。正当狐狸妈咪极力劝说翠花的时候，王员外被大反派蝙蝠精挟持了。蝙蝠精还视频通话给妈咪，直播杀了王员外的过程，这下可得罪了狐狸家族。众狐仙正苦恼如何报仇时，发现大傻天赋异禀，能拯救苍生，但是想要激发他的超能力，必须先和心爱的人入洞房。天下苍生都在入洞房这一线了，翠花也只能让自己勉强接受大傻了。翠花又是针扎又是用火烧试探大傻，大傻虽然傻，但是撩妹技术是杠杠的，硬是纹丝不动抱紧了翠花，光着身子看了一夜雨，但是大傻超能力还是没有激活。说好的云雨之欢都是骗人的。这时蝙蝠精追来了，原来红狐狸和蝙蝠精有一腿，正在蝙蝠精准备杀掉狐狸妈咪的时候，红狐狸阻止了，自己也被狐狸妈咪赶走了。看见自己的小可爱跑了，蝙蝠精赶紧追了出去，一看就是真爱呀。但是蝙蝠精没有找到红狐狸，一气之下将丈母娘杀了。大傻和翠花也是身负重伤啊。红姐找到蝙蝠精报仇，没想到还送了个人头。原来蝙蝠精练的正是玉女心经，要和心爱人入洞房后必经吸其精血才能禁忌。这下蝙蝠精功力大增，翠花和大傻找到鸡毛爷爷，为了救大傻，两个人交换了元神，大傻复活了，但翠花却慢慢变傻了。为了唤醒大傻的超能力，必须选个凡人入洞房，刚好狐狸妈咪收养了凡人女儿小绿，翠花心如刀割，也只能成全二人了。正当大傻和小翠一起做运动时，蝙蝠精杀进了狐狸窝，狐狸妹子显然重不敌寡，死的只剩翠花一个人了。随着大傻的身体一阵抽搐，终于成功激活了超能力，一个闪光弹秒掉了蝙蝠精，而翠花也死在他的怀中。五年之后，恢复正常的大傻和小绿过上了幸福的生活，还生了个小翠花。有这种操作，最后小编想问，你愿意成全爱人和别人在一起吗？好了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